大家好，很高兴受邀在2021 RISC-V 台北 Day 上跟大家分享。今天我们主要谈一下 RISC-V 的生态。最近很多巨头都纷纷介入 RISC-V 的生态，这是一个很好的消息。即使英伟达其实2016年就宣布布局 RISC-V， 近期也表达了他们继续使用 RISC-V 的战略意图。今年6月 RISC-V 2021年中国峰会在上海召开，我主持了一场圆桌论坛，探讨 RISC-V 的产业和生态发展。在谈到 Intel 是否并购 SiFive 的时候，嘉宾都认为这有利于 Intel 打造 AIoT 的产业链和生态圈。我们也谈到了英伟达收购 ARM 的话题。大部分观众认为这会有害中国半导体的产业，但是有了 CP 的加持 ，Intel 可以更深度的创新。大家还认为 RISC-V 作为开源架构不会局限于某一个操作系统。我们特别谈到了 Red Hat 和 Linaro 这方面的经验，专家们分享了当时 Linaro 是怎么帮助 ARM 确立了它的生态。从2010年到2021年，经过11年的发展 ，RISC-V 从软件、硬件和生态以及应用场景都得到了很好的发展。到现在为止，有来自70多个国家、2000多个成员，组成了 RISC-V 的联盟。仅仅去年1年 ，RISC-V 联盟会员数量增长了133%。RISC-V 正在各个应用领域，不仅是物联网，而且在工业和汽车领域有很大的发展。2018年7月，上海市经信委在国内首先出台了 RISC-V 的扶持政策。上海市集成电路行业协会推荐新源成为首任理事长，牵头成立了中国 RISC-V 产业联盟。目前已有130多家会员。当时新源也投资了大陆第一家专业的 RISC-V 的 IP 公司新来。我这里重点介绍一下新来，他们现在已经推出了全系列 RISC-V 的 IP 盒，有近100家授权客户，正在评估的客户多达300多家。新来的 IP 有 MRA 系列，涵盖了从极度低功耗到高性能切入式的各种场景。这里我们还列举了一部分中国大陆本土的 RISC-V 企业，以及一些 IP 和设计平台、开发板、开发工具等组成的生态。下面我想谈谈异构计算的创新，从2个维度，一个是 IP 芯片化，另外一个是芯片平台化。大家知道，异构计算已成为大势所趋。RISC-V 灵活、安全、可靠这个特性将广泛应用于异构计算当中，极大推动了异构计算的创新。这里我们特别讲一下 Chiplet。Chiplet 是可以用不同方式生产不同工艺节点的功能模块集中在一个芯片上。研究机构预测 Chiplet 将在2030年达到570亿美元的市场规模，是2018年的88倍。首先来看一下 IP 芯片化。根据研究机构数据，2020年新源是中国大陆排名第1、全球排名第7的半导体 IP 供应商。我们的成长率在前期中排名第2， IP 种类在前期中排名前2。我们拥有了除了 CPU 以外的各种 IP， 有神经网络处理器 MPU、图形处理器 GPU、视频处理器 VPU、数字信号处理器 DSP、图像信号处理器 ISP 和显示处理器 Display IP。
譬如说视频处理器已经被全球20大云平台解决服务商的其中12家采用，也被国内前5大互联网供应商中的3家采用。我们的定制的 SoC 编解码可以在更小的芯片尺寸中提供6倍于通用处理器的转码能力，功耗只有前者的1/13。这个技术正在被短视频公司、互联网公司广泛使用。我们的 MPU 在视觉、语音、图像方面领先，已被全球超过40家企业用在了80多款人工智能芯片中，应用在10个领域。2016年，星源对图形美国的收购增加了 GPU 已广泛应用于可穿戴设备、手机、汽车和个人电脑。我们是全球领先的车用 GPU 供应商，图中这些知名的汽车厂商的车载信息娱乐系统或是可重构的仪表盘都采用了星源的 GPU。目前路上跑着数百万辆汽车中都有我们的 GPU IP。2006年，我们从 Elsa Logic 收购了他们位于 Dallas 的 ZSP Team， 获得了数字信号处理器。最近我们又开发了图像信号处理器和显示处理器。基于星源丰富的 IP 积累，我们提出了 IP as Chiplet 的概念，以 Chiplet 作为特殊功能即插即用。因为有了 IP 的芯片化，我们就有了芯片的平台化。其实这 Chiplet 概念最早由马威尔的创始人原来的 CEO 是哈斯塔加提出，叫 Mochi。后来 AMD 率先采用了商用，这家是最擅长做大芯片的公司选择做小芯片。后来 Intel 紧接着也发布了 Chiplet 的产品。除了 Intel， 台积电 Corvus 也被广泛应用于作为 3D 的封装技术。中国大陆的茶电科技的封装技术也一直保持领先，这几年在 Chiplet 上也有很大的进展。但是很重要的一点是接口，譬如说 ODSX 开放专业架构机构是在1918年10月7家公司组成，现在在湾区每星期五早上8点都有讨论，现在很多会员都在讨论这样一个结构，这将慢慢形成了一个 Chiplet 接口的生态系统。其实另外一个 standard 叫 CXL Computer Express Link， 这开放联盟也在推动 CPU 到设备、CPU 到内存的开放互联技术，所以这接口一定是个世界的标准。我这里特别指出的一家公司叫 Alphawave， 它在高速接口上现在全球领先，特别是 Die to Die Direct Connect 也有很大的投入。它现在 market share 已经成为第一，在很短的时间内，去年在伦敦上市。星源是Alphawave在中国唯一的一个销售的伙伴。我们的芯片设计能力也是业界领先，每年要流片30到50颗芯片。2018年全球首批7纳米 EUV 的流片一次成功，最近也已经有成功流片了5纳米的芯片，第二颗正在准备流片。这里我们想举个例子来谈一谈这个 Chiplet 的那个生态，这也是将影响到 RISC-V 的落地。有一个标的，谷歌和苹果竞争得很厉害，就是小孩的 laptop 这个
市场。实际上，谷歌和苹果都希望小孩从小就没有接触过 Windows。在软件上，谷歌的 Chrome OS 超过了苹果的 macOS， 但在硬件上，苹果的芯片，自主开发芯片还是相当领先。去年我们在高端应用处理器上也做了这样一个项目，12个月从定义到流片完成。这里面包括了很多芯圆刚刚谈到的大的数字 IP。我们也采取了 chiplet 的设计封装。我们主要采用了一种先进的内存技术，我们称之为终极内存 FLC Final Level Cache。它是一种低成本、低功耗、高效能的内存完成技术。它可以低成本地扩大 DRAM 内存容量，而且在不改变现有芯片的系统结构上有效降低系统成本。芯圆高端应用处理器项目在今年5月回片，当天点亮，在2周内我们就跑了 Linux、Chrome OS、YouTube。最近我们把这个平台试用了一下，在一个自动驾驶的一个应用上，配备了 Linux SDK， 很快就马上把自动驾驶模型跑起来。就证明了这应用处理器的作用。那当然，如果这个芯片是一个 chiplet form 的话，这就是我们最后呈现的形式。那就是说明每个module都可以互换。我要谈到这个汽车应用，因为2个 chiplet 同时坏的可能性比较少，所以 chiplet 是比较适用于这个汽车的 safety， 而且很便于迭代。就是从1年到另一年，只要换掉部分的 chiplet 或者增加的 chiplet 的数量，就同样可以改变这个整个系统的性能。芯圆除了牵头创建中国 RISC-V 产业联盟，成为这个联盟的理事长单位之外，我们还是 RISC-V International 的金牌会员， Open Hardware Group Chip Alliance 理事会会员。下面简单介绍一下芯圆的概况。去年8月18号，我们在上海科创板上市。今年6月，我们被纳入科创50指数。我们的客户一半来自于海外，但是95%的研发人员在中国大陆。现在全球领先的前10大 Fabless 公司的研发投入占营收的25%，所以他们的毛利一定要50%以上。如果毛利降到了40%，它要么就卖掉，卖不掉就要关掉。如果30年前台积电通过制造代工解决了芯片公司的固定成本问题，造就了一大批无制造 Fabless 芯片公司，那么现在芯圆正在做的是降低芯片公司应用成本，让无制造芯片公司实现轻设计。芯圆正在搭建 RISC-V 开放的硬件平台，目的是促进 RISC-V 软件开放平台的构建。这个平台包括了适合 RISC-V 的 CPU， 对应的是 Cortex A53 的级别，支持单核、双核、4核，还配备了 Linux 软件 SDK， 其中包括了几乎所有的芯圆的各种数字 IP。这个板子我们希望能够推广到全球的学校和公司，让大家的软件可以互通。芯圆作为一个平台公司，也帮助 Build 生态。我们早就加入了 Kronos 这样一个国际组织，推广国际的标准。我们是这个组织的董事成员。今年4月，我们和 Kronos Group 一起举办了技术讲座，请来自英伟达、Intel、腾讯、阿里巴巴等技术专家，全球有2万多观众观看。
信源正在从提供平台和服务的企业慢慢走向生态型企业的转变，我们被称之为芯片界的药明康德。谢谢大家。